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这是请咱大家备办心，三甲来敬拜上帝。
这是耶和华所定着的日，咱伫即日的中间要欢喜快乐。耶和华，但求你拯救；耶和华，但求你互阮发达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要感谢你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要尊你做权。即时，请咱大家来吟诗阿罗上帝，圣诗第8首。圣诗第8首，夜幕观看，强冲无穷；夜幕观看，无限强冲。千万星辰布满天空，河海交传，光明系统宣扬上帝创造风光。日头出现，东升西落，彰显上帝权能创造。依法光辉，照遍宇宙，施展大能，统管万物。这是请咱起立来吟。这是请咱游玩徛地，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使徒圣经，请咱齐声来念：我信上帝，全能的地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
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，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，打一日全能的爸上帝大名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公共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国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请咱三甲来启应上帝话。咱今日要启应的是启应文第57，启应文57，伫圣诗的后面1103页，1103页。启应文57，也就是约翰15章，这是请咱三甲来启应。我是真的葡萄树。连伫我无阁无结果子的枝，伊就甲伊剪起来；有结果子的枝，伊就甲伊修剪。我对恁讲的话，已经互恁清气啦。恁就甲我结连，我就甲恁结连。枝无连伫葡萄树，家己未结果子。你若无甲我结连嘛是安尼。我是葡萄树，恁是伊。甲我结连，我嘛甲伊结连的，会结真侪果子。无我，恁袂当做啥物？人若无甲我结连，会亲像打去的枝，互人迄出去外面。互人叫规规咧落果树。恁若甲我结连，我的话伫恁内面。恁无论爱啥物，有想你互恁一个。恁若结真侪果子，真正做我的门徒。我的话会安尼就变光。这是请咱三甲来祈祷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万军的耶和华，你是早伫地，现在伫地，将来也永远伫地，全能的主。这是阮用欢喜的心来到你的面前，谦卑敬拜你，恳求你圣神即时甲阮伫地，透过阮的心门来领受上帝的话，愿上帝的话成做阮的气力。带领阮来跑走人生的道路，嘛成做阮生命的伴照，互阮会当坚定阮的信仰，行伫主你所欢喜的道路，一生甲主相结连。感谢你，互阮今早起每一个人拢无受阻挡，会当来到你的圣殿。阮独独要伫你的面前来甲你相交陪。阮愿意成做葡萄树枝，结连伫你主你真的葡萄树，互阮会当对主来领受无断绝的供养，互阮时刻时时得到上帝你搁一摆的坚固阮，搁一摆得到气力，搁一摆得到圣神的更新，来做主的工。这时。阮要为阮陈正兴名誉长老蒙主恩调来祈祷，求主保守因的对事告别拢有信心应带，也求主安慰因的遗族，引带因行过悲伤的过程，互因无过头的悲伤，反倒得到搁较坚定的信心甲盼望。同时，嘛要为台湾甲世界和平来祈祷，祝阮羡慕你的真理，阮意爱你的民主自由，
恳求你来掌权，显明你公义甲慈爱，除去侵略者的野心。恳求你伫万百姓的心内点着真正的和平的火。恳求你用纯洁和平的智慧来引带世界各国的领导者，互你的国伫和平中间临到因的所在。求你引带除去因三对立甲自私的野心，搁对因心中唤起公平正直甲和谐一致的精神，互人民会当过着平安的生活。主啊，阮嘛要将阮的教会仰望伫你的圣手，求主你亲自赐福来保守来看顾。阮看见侪侪人为教会事工的侍奉来付出，互教会充满真理甲和谐，互团契互相分享喜乐，分担苦难。恳求主你纪念因的手所做的一切，也愿阮伫职业的工作甲服侍教会事工会当平行来行。有主圣灵感动来参与即个真水搁重要的事工，主，这是你所欢喜的代志。阮也愿意安尼来努力，也恳求你保守赐福，互阮众兄弟姊妹身体健康，心智健全，心内清气，家庭得到真实的平安甲喜乐。祝阮今日的礼拜头到尾，愿你来感纳，求圣神充满伫会中，充满伫每一个人的心内，伫牧师的讲道、传讲上帝信息中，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帮助。就是要安静阮的心，好好来领受你要互阮的真理，分享阮心灵，愿意来做主所欢喜的工作。阮安尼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这是圣歌队要带咱来献诗，带咱学罗上帝。请。
以上献诗，愿一切荣耀归伫父上帝。请咱三甲来听上帝话。咱今日要读的经节是伫旧约申命记第6章第40到第9节。申命记第6章，部本是224页，台语汉语版195页，现代中文英版第212页。这是咱三甲来第6章第4节。以色列啊，你着听，耶和华咱的上帝是独一的耶和华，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。我今仔日所命令你，这个话着记伫你的心，也着用这群教示你的囝儿。无论你坐伫厝内，行伫路里，困也是起来，拢着讲论，也着绑伫你的手做记号，带伫你两蕊目睭的中央做纪念，搁着写伫你的厝的门徛，甲你的门。以上信息，愿咱三担行。下面讲到牧师今日要讲的题目是生活的焦点。这是请咱恭敬来听。女下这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我想咱这个连续有2个，这个周末拢是真长的假期，咱就连续假期有连续2个礼拜，所以咱就会当体会着讲咱这个平常时其实生活，无论你是即马有闲咧工作，有闲咧读册，还是你即马已经退休。实际上，咱每一天其实拢真无闲。就算讲毋是真正身躯的无闲，但是咱的心思也是真无闲。咱想真侪代志，咱若毋是做真侪代志，若无就是咱想真侪代志，操烦真侪代志。所以，若有较长的假期的时阵，咱会感觉讲哇，真好。所以我想，即个连续假期。无论对咱是即马在职的，也是咱已经退休啊，咱是搁迄为着囝儿迄操烦，是咱即马囝儿拢大汉啊，毋免咱烦恼。但是这对咱来讲，拢是一个咱身躯、咱的心灵会当小可放轻松的一款的体会。所以今仔日咱做伙搁来探讨，就是咱怎样。互咱的身躯、心灵得到平衡。咱伫咱今仔日圣经信息的分享以前，咱先做伙额头来祈祷。慈悲大权能的主上帝，我用感恩的心来接受你的话。愿也恳求上帝你伫以下圣经信息的分享的中间，你的圣神引带阮。互阮对伫即主你的话，阮无论讲的还是听的，拢会当平平得到利益，得到造就。来恳求上帝你，互阮用谦卑的心，我靠主你圣神，互阮的智慧，来听到你亲自对阮来讲话。恳求上帝你亲自引带，阮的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落去兄弟，咱现代人会当讲生活拢真无闲，都煞讲着，有时阵就算讲咱是退休伫厝里，但是咱的头壳真无闲，咱真侪操烦，咱真侪代志爱去想，
爱去担心。所以咧，常常咱的生活，也是咱的心思，会亲像咱看迄个表演，迄个特技表演内底，拢常常即款的表演，就是一支棍仔顶面来转洗盘仔，即转盘仔的即个特技表演。转一个盘仔无算啥物，有时阵两手一手摕一个嘛无算啥物。即马常常你若去啥物乐园呐吼，迄个看迄个表演吼，就会即款的。上时转盘仔是转10个，然后咧故意伊就遮转，然后咧即边要落啊，伊就紧去摇一个；即边要落啊，去摇一个，故意安尼制造迄个吼，迄个真紧张的场面，这叫做转盘子哦。实际上，咱的生活敢有可能亲像转盘子、转盘仔即款的表演共款？你即边哇，感觉有问题，紧去处理，然后咧哇，才佫有代志啊！哦，可能感冒打好，结果咧哇，佫有啥物代志你爱去处理啊？然后你处理即款代志了后，哇，才佫有啥物代志爱处理啊？哦，所以拄讲着，有时阵。咱伫工作的时阵，会想讲哇，退休毋知偌好，毋免阁操烦啊。但是等到正刚退休了后，你无迄款每一工上下班规律的生活了后，嘿，其实你会发现讲，好亲像操烦无较少咧，哦，无较轻松咧，哦，无拄拄生活就变较轻松哦。这叫做转盘仔的人生，转盘仔的人生，哦。啊，这是拄啊好网络顶面有即个新闻的画面，吼讲吼转盘仔转到后来咧，突锤3摆，观众看袂落。有时阵，这就是咱人生的代表，吼转3不5时，即个盘仔落去啊，砰一声，然后咧哇，才佫有问题啊，才佫爱去处理，处理袂好，盘仔佫落去啊，吼真侪代志啊，持续去发生，然后你着规工去保护，亲像迄个表演转盘仔的人共款，才去处理，才去处理。我讲哦，感冒打好，哇，才骹无爽快，啊，遮咧哇，我最近喺扫，然后咧哇，我最近失眠，然后哇，才去处理。哦，我的囡仔哦，伫迄个台南迄工作，啊，即马佫有啥物代志，然后遮佫有啥物代志。这就是咱的人生。遮或者互咱搁加看一下吼，来反省咱的生活。吼，落去兄弟，那你感觉你即摆的生活亲像即款转盘的人生，上时咱亲像即个表演转盘的人，爱去持续。去处理真侪棍仔顶面的盘仔，啊，你爱转一个，这盘仔落去啊，你搁爱去接起来，手忙脚乱。我想，咱一定伫生活伫即款真无闲，有时阵感觉真无力，挫折感嘛真大。当你有即款的感觉。发生的时阵，亲像几礼拜前牧师分享的，咱就爱暂时咧暂停，将骹步放慢，然后来思考啥物？思考我人生的焦点到底是啥物？以前你工作真无闲上下班，有时你反倒袂去想，你袂去发现我生活的焦点到底是啥物？因为你爱朝九晚五上下班，你搁爱去想讲哇，我若即个今年即个休假，公司互我的休假，我要安怎过？然后你会去算讲，我搁几冬我会当领劳保的劳退，你会当算讲，我安尼我计算讲我啥物时阵退休，我福利摕上好，所以你无感觉你
人生无焦点。但是当一天退休了后，你发觉啊，我竟然生活无焦点啊！无错，其实咱每一个人，咱活伫世间，咱拢需要知影，咱是为虾米来活？为虾米来活？若无咧，咱嘛至少爱知影，安尼我是为虾米来死？亲像讲，最近迄个亚运，杭州亚运，台湾摕到18个金牌。可能新闻阁有新的出来，我毋知，但是顶一遍我看新闻是18个金牌。运动员参加运动比赛，目标是啥物？摕金牌嘛，摕到奖牌嘛。无金牌嘛有银牌，若无嘛有铜牌，若无咧，至少爱进入决赛。成功的企业家，因经营投资。一定有既定的目标，什么既定的目标？趁钱嘛，什么人做健康了钱袂要紧，有啦，社会企业，但是社会企业伊有特别的目标，为着这个社会，所以伊是非盈利。但是非盈利伊嘛有一个目标，这个目标是啥物？为着社会来贡献。企业家经营一定要有一个目标。咱讲翁仔某做伙幸福美满的生活，两个人也爱对伫婚姻甲家庭的价值未来有一个共识。也是讲，咱饲囡仔，咱嘛有一个目标嘛囡仔未来健康、生活快乐，即马无亲像过去。过去饲囡仔的目标就是爱第一志愿，咱即马无啊，咱即马健康就好，健康快乐就好。所以咧，《申命记》6章第4节到第5节，甲咱讲啥物？其实讲啊真清楚，咱除了世间人所重视的。生活这个成功真做生活的目标以外，但是成功的定义到底是啥物？啥物讲你有成功？其实《申命记》6章第4节到第5节，甲咱讲一个咱生活上重要、上宝贵的一个焦点，就是讲。真心、真性、真力，听主，咱的上帝。真心、真性、真力，听主，这就是咱生活的焦点。这个焦点是关过世俗社会所看到的成功。真侪人事业经营成功，趁着我常常分享讲，有人一冬会当趁90几亿，结果咧，说无啥物目标，只有出来社会拉拉的。有啊，咱即马有即个足明显的一个例啊，一冬趁90几亿的人，伊的股利，股票的迄个伊持股的利息，股利一冬有90几亿，咱会想讲，我一冬敢有趁900万，就像无咧，9000万无咧。伊一冬，咱一世人可能趁无900万、9000万，有人一冬就甲你趁90几亿，结果伊活咧，仍然无代志，佫需要出来拉政治。咱会当讲，找到一个目标，这是真重要的代志。然后圣经真清楚甲咱讲，真心、真性、真力听主，咱的上帝。咱生活的焦点就是通过咱所讲所行行动，听上帝，并且服侍伊。这是《申命记》第6章第4节到第5节，甲咱讲啊真清楚的。
耶和华是咱独一的主，所以咱爱尽心、尽性、尽力来听伊。申命记，咱今仔所读的申命记第6章第4节到第5节，这段的经文，以色列人、犹太人，因称呼伊叫谢玛，意思是听。谢玛希伯来文的意思就是听听。这是以色列人每一天一起床所爱念的圣经经文。伊每一天的起床就是念这听以色列这个经文，尽心尽性尽力听主你的上帝。一直到今仔日，犹太人正统犹太教的犹太人，到伫今仔日，因犹原坚持这个传统。每一天早起用这段经节《申命记》第6章第4节、第5节来用这段经节，早起成做因读经，成做因一天的开始。尽心尽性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，这毋是讲对伫咱基督徒，毋是讲咱每一个人拢爱专职献身做牧师，也是你一定爱将你所有的事业、工作放下，然后咧去到外地做宣教师，毋是讲一定爱安尼。伊讲的重点是咱爱将生活的焦点放伫正确的事，就是将咱所做一切的代志，拢是听上帝服侍伊来做目标。这是咱做每一项代志的一个目标。所以咧，伫咱的工作顶面，伫咱的人际关系顶面，伫咱家庭内底，甚至你佚佗所做的，拢爱用这做焦点。咱做这一切的代志，这拢是咱会当听上帝服侍伊的方法。所以咧，讲到佚佗，有可能你每一天食饭饱，会去公园散步，散步敢会当为主做工，当然会使啊。你散步总是久了后，你会熟悉一寡朋友。你敢有甲你的朋友，伫你的朋友的中间，你会当讲爱教会最近即个亚华礼拜，阮教会有亚华礼拜要去淡水咧，你敢要做伙来？所以散步敢会当服侍主，也是会使啊。你拍球熟悉的朋友，你知影伊最近心情无好，你会当甲伊分享讲，来听道理啦，来听道理。教会做礼拜的时候，诗歌真感动人，来做看卖啦，来熟悉看卖啦。所以佚佗敢会当，佚佗休闲活动敢会当服侍主，会使啦，会使。听上帝，服侍上帝，这个生活的焦点，其实是帮助咱，袂互咱家己生活失焦。袂互咱生活失焦，所以用牧师来讲，我感觉其实做牧师有一个真好的帮助。亲像讲，你做牧师，这是我有分享过，牧师伫神学院时代学到的。神学院1年级下学期，这个新研研究所1年级下学期就爱去教会实习。我1年级下学期拄啊好，台南神学院，所以我受派去中华丽水教会。迄当阵的牧师，我对牧师娘去探访，甲会友一群人去探访。然后迄会友迄会友就像是咱文昌遐的亲情。迄个会友真好咧，伊讲我最近去埔里的即个酒厂买到这真好的酒，
伊就好心倒互大家。然后咧，牧师伊当阵二十外岁尔，真正无社会经验，所以咧倒了后，然后当然会友是较无关系，就大家就安尼试一下，哇，好啉好啉。啊，伊当阵牧师做新学生嘛是对人去啉，后来咧，倒去教会吼，去当阵的牧师娘念。后来我会记起，哇！我就会记起迄当阵迄个牧师甲牧师娘，人倒酒落来，倒啥？然后咧，敢有去摸？无。神职人员就要有神职人员的模样，你哪会当摸为虾米？因为有个人点着酒了后，面会红。面红了后，会友就伫遐认为讲啊，你新学生啉酒了后面红红，然后咧，可能是一句讲耍笑，但是讲耍笑的话传整个教会了后，无拄就是好康的事。有一个会友讲你面红红，敢是啉真多，然后传到后来。有可能变做即个新学生啉酒，真爱啉酒，然后咧，安尼以后牧师莫做，这是叶牧师伫即个做新学生第一遍教会实习就学到的。会友无期待你伫遐陪会友啉酒啦，这毋是你的任务啦，你的任务就是好好教圣经的道理。然后好好带大家来实践上帝的话，毋免你带会友去啉酒啦。会友是好礼，好礼讲哇，大家来探访，互大家即个会当分享我买到的即个真好的一个玻璃的酒，分享，互咱大家欢喜。但是咧，牧师的身份、牧师的任务，毋是这啦。讲一个多谢就好啦，所以咧，咱生活不能失焦啦。你的任务是什么？牧者的任务绝对毋是讲，带会友去啉酒啦。就算会友大家欢喜做伙开一罐酒，你做牧师人嘛是爱知影家己工作的焦点是啥，你的生活的焦点就是爱有一个见人众人皆醉，你牧师就是要独醒啦！哎呦，这是真正牧师迄当阵惨痛的教训。但是学着这个了后来咧，真正就坚持安尼做。所以咧，就算毋捌有人传牧师的歹话，但是我叶牧师敢讲，无人会传讲叶牧师爱啉酒。感谢主，生活有焦点，互你袂失焦。生活有焦点让你不会失焦啦。你若知影，你若坚持，将这个生活的焦点、听上帝、服侍上帝的焦点放伫心中，就算有时阵你无拄100%做会到，但是至少你心中有这个听上帝、服侍上帝，成做焦点，这项事放伫心中，你至少生活不会失焦。你行偏了后，你才有可能通阁行转来。你袂变做讲你行偏差了后，你阁去坚持合理化你的偏差行为。所以咧，当咱有清楚生活的焦点，你就袂甲职业、你的工作、你的人际关系、你的家庭、你的休闲娱乐，甲伊当作是你生活上大的焦点。这个代志，你的工作、人际关系、家庭、你的休闲娱乐、你佚佗所做的。这是途径，这是你要
实践听上帝、服侍上帝，即个焦点、即个目标、实践的过程、实践的所在。但是，即只个代志，毋是你的焦点。工作毋是你生活的焦点，你的焦点是听主、服侍主。你透过你工作所做的，你来实践即个目标。同款，家庭生活，这是你要实践听上帝、服侍上帝的即个途径。这毋是上最后的目标。但是，当咱抓掉即个焦点了后，你自然而然，你的工作、你的人际关系，也是你的家庭生活，甚至你的休闲娱乐，就变无共款了。所以，这有一个咱袂当将途径变做你的焦点，途径看做是你的最后的目标。所以咧。咱来知影服侍上帝的重要性，是关过咱个人的职业、人际关系、家庭、休闲娱乐。咱是透过做遮的，咱来实践目标。好，上来，好。讲到生活的目标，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听主咱的上帝。你敢常常将你的目标分享给众人知影？咱看到即马有真侪，尤其是高科技业，你看遐个高科技业的总裁，我讲较好的个啦，毋是迄款无代志迄乱拉迄款的总裁。我讲的总裁是你看到其他像苹果啦、微软遮个总裁，你敢会发现讲，伊每一档至少会办一遍的迄个发表会，然后咧，伊伫遐讲伊的产品最新产品的理念，伊传达一个理念。迄间就是分享伊企业经营的焦点。咱看伊最近，咱对遮个人成功的人亲像，咱来学习，因愿意分享因的理念。你看微软，去看苹果，遮个企业的经营的人，因成功的所在就是因愿意分享因的理念。但是咱一般的人，往往无愿意将家己的目标甲别人分享，这就是咱一般的人甲遐个成功的企业家的分别。咱一般的人会安怎？咱烦恼讲，若是目标袂当达成，会去互人笑，会去互人看袂起，所以咧，咱毋敢甲人分享咱的目标。分享咱的理念，但是遐个成功的人，因就算讲常常实际上你若看即个旧下遮个科技的新闻、企业的新闻，有真侪企业家因所讲的目标、经营理念，无拄拄迄档就做会到，无拄拄两三档就做会到，但是因愿意分享。因分享一个想法，伊分享因的想法，分享因的理念，分享因的梦。但是咱一般的人，咱无愿意讲出咱的目标，无愿意分享咱生活的焦点。所以咧，讲到分享信仰，讲到个人传道。咱敢是常常拢安尼，咱毋敢甲人分享咱伫教会所学到的信仰，因为咱烦恼啥物？烦恼讲人会笑咱啊，笑咱讲咱三不五时，咱也有可能有歹习惯，有可能咱会烦恼讲咱所做的
若无办法符合咱所分享的标准，要安怎？要安怎？但是，咱爱知影，其实当咱有勇气公开宣布咱家己的目标的时阵，反倒当即鼓励咱家己尽力来达成这个目标。这就是你看遐个企业家，因有一个想法，因有一个梦，因愿意公开来发表。当然，对因来讲，当因分享这个梦、因的梦想、因的想法、因的新产品的研发的目标的时阵，当然对因来讲，因真自私来想就是投资的人愿意投资，因为因受感动。但是，当因大声分享因家己的目标的时阵，其实也是公开表达讲，因的企业要向这个目标来做。咱基督徒敢是也爱想讲，当咱分享圣经所教导的信仰的信息，当咱分享，亲像讲咱今仔日所读到，尽心尽意尽力来听主咱的上帝这个圣经的信息，当咱愿意公开来分享的时阵，一方面是激励咱家己向这个目标来行，一方面敢毋是互众人也会当知影，这就是咱要做的。有可能你有时阵你所做的决定，别人看可能想无，为什么你这么坚持？为什么你无顾着人情？你要安尼做？但是当咱已经公开，甲咱身躯边的人讲，这听上帝、听主，咱的上帝为主来做工。这是咱的生活的目标的时阵，敢是毋是当你做信仰的决定的时阵，边仔的人知影，边仔的人会当体会。亲像讲牧师，有时阵朋友可能教会外的朋友，就大家三招要去啉酒的时阵，敢毋是别人就会想讲叶景安是牧师啊？那没关系，他不喝没关系，他是牧师。敢毋是有时阵，咱的朋友也会安尼，当敬酒的时阵，会讲叶景安是基督徒啦，算了啦，边仔的人会甲你讲，当别人甲你敬酒的时阵，可能你的朋友会替你来解说，叶景安是基督徒啦，他不喝酒，不要算了，不要逼他。敢毋是安尼？你若平常时毋敢表明你基督徒的身份，敢有人会替你安尼讲？无。所以，咱爱有勇气，敢公开来表明，你生活的焦点就是听主，你的生活的焦点就是为主做见证，来服侍伊。所以这真重要的，勇敢分享你的目标，分享你生活的焦点，其实是互你袂失焦。所以，《申命记》6章第6节、第7节讲到就是这个道理。伊讲，上帝讲。但吩咐你这个话，就要记伫你的心内，温存教导你的囝儿查某囝。无论你坐伫厝里，行伫路上，倒立起来，拢爱谈论。所以，你敢愿意甲人分享伫生活中间所经验到上帝的疼？你敢有？甲你身躯边的人分享上帝的疼，咱爱思考讲，咱敢有互咱四周围的人会当感觉到、感受到
就是咱所做的每一项代志，拢有信用的气力来扶持。咱身躯边的人，敢有可能通感受会到咱所做的代志拢是信用见证？所以牧师也爱承认，有时阵开车心情歹，可能嘛会表现无好，就爱承认。但是至少咱知影毋对，咱家己是毋对。至少咱爱知影，咱有时阵顺着咱的个性来做的代志，无拄拄符合咱生活的焦点。咱所做的代志，咱顺着咱的性。旧的性来做的代志，无拄拄是信用见证，甚至是有时阵是拜票变成拜票，本来是拜托的拜变成失败的败。咱互上帝的名，煞无办法来显现，反倒等人看到讲恁基督徒哪会安尼，哪会安尼做？恁基督徒甲普通的人哪会拢共款？所以。你敢愿意甲四周的人分享上帝的疼？你所做的代志，敢有互四周的人会当感受讲，这是信用见证？2001年9月21号，咱讲921，这就想到一个故事。这个阿尔布拉卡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，伊本来是美国纽约Cantor Fitzgerald 这个真重要、真大的一个投资公司内底担任债券投资的主管。伊因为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，所以伊也常常伫厝里甲伊的亲人来伫遐，有时阵也讲过讲，伊感觉伊家己做投资。的即个商业投资的即个工作的性质，常常甲基督信仰违背。咱知影嘛吼，低价买进，高价卖出。生理人当然拢爱安尼，但是低价买进有时阵，也是讲要高价卖出，有时阵伊需要做的是违背信仰的原则，所以伊。三不五时也会甲伊的亲人、厝里的人埋怨讲：我哪会做即道啦？我哪会做投资、债券投资啊？但是，即个阿尔布拉卡伊并无换头路，因为伊知影伊家己的使命，伊知影伊的工作有一个使命，就是互伊的同事。也会当认捌耶稣基督，所以伊就有迄个习惯，伫伊的办公室来分享信仰。所以伊伫个办公室的绰号叫做牧师 ，Rev 啊 ，Reverend。伊的绰号就是牧师。2001年9月11啊，拄讲到921，讲毋对啊，是911啦。921是咱台湾的大地震，是2001年的911发生911事件，恐怖攻击。2001年9月11号8点46分，一架飞行机去互恐怖分子挟持，然后弄入去纽约的这个纽约世贸中心 World Trade Center。阿尔布拉卡伊的办公室伫世贸中心的106层，所以咧，当飞行机弄入去世贸中心了后，就开始火烧向顶面来烧，所以咧，这个阿尔布拉卡甲伊的同事就无位通逃走，因为因伫106层。当然，伫最后，因知影无位通逃走啊，所以同事伫迄个这段期间，拢会开始敲手机啊，
甲厝里的人来讲话，也是讲用语音讯，用迄个讯息，即个文字讯息，甲厝里的人来联络。根据遮个电话也是讯息，知影讲阿尔布拉卡伫即个最后的即段时间是带领伊办公室50外个同事来到会议室，大家做伙手牵手来祈祷，一直到即个大楼倒落去，规个崩落去，迄个时阵，因拢伫遐手牵手祈祷。所以伫911恐怖攻击内底，即个坎特 Fitzgerald 总共有700个员工死去，包括阿尔布拉卡。但是侪同事伫大楼要倒落去以前，敲电话，也是用简讯，甲厝里的人、亲人交代最后的遗言是啥物？因拢讲，我要甲阿尔布拉卡做伙转去上帝遐，做伙转去上帝遐。两兄弟，即个故事敢毋是甲咱大家来提醒一项代志？就算讲你的工作，也是你平常时做的代志，无拄拄是甲信仰直接有相关，但是咱若愿意分享咱的信仰，咱愿意透过咱所做、所行、所讲来分享信仰。我想，上帝也会当透过咱做真侪的工。有真侪基督徒无愿意公开家己的信仰，一部分是因为无想要因为基督徒这3字，互咱袂因为犯着一个小小的错误，就互别人来指责。就因为基督徒3个字，互别人看到咱犯一个小错误，就亲像用放大镜来看共款。伫遐放大，但是咱用另外一个角度来想，检是因为咱将基督徒的身份来隐瞒了后，咱反倒转放散咱家己，变成咱小错不断，渐渐累积，变做犯着大错也无关系，敢有可能安尼？咱隐瞒家己基督徒的身份，所以咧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，反正大家都这样子。结果累积到后来犯着大错误，所以咱要反省，咱身躯边的人，咱的朋友同事，敢会当发觉到基督信仰就活伫你所讲所行的中间，敢有可能你的朋友会感觉讲，你无共款哦，还是讲你敢是基督徒？试探性的甲你问，你敢是基督徒？我感觉你足善哦。你的朋友敢有甲你安尼讲？你敢捌去有人安尼问？你足像是基督徒哦，你敢是？你的朋友敢有发觉到，你所讲所行中间有基督信仰表现？你的同事敢会感觉到，你的工作是迄服侍上帝？伫生活中间，咱甲别人讲话，真有可能咱无办法讲啥物话内底，拢爱直接用信仰做中心，安尼我想别人嘛真忝。你讲啥物话了后，拢爱讲哈利路亚阿门，哈利路亚阿门。我想你的朋友可能反倒转会感觉真烦。但是咱基督徒袂当将咱的信仰变成咱毋敢公开讲的代志，变成好亲像讲做基督徒就见效。
有可能，咱基督徒反倒等矫枉过正变做安尼，互人感觉讲啊，就像礼拜时爱去做礼拜是足见效的代志，也是讲基督徒的身份是互你感觉足见效，所以你避免互人知，莫讲，你莫甲别人讲，敢有可能咱矫枉过正？申命记6章第8节到第9节有讲，爱将上帝的命令握伫手做记号，也是滴伫咱两蕊目睭中，将这个来提醒咱，也是讲爱伫厝的门徛顶面，将这上帝的诫命放伫遐。实际上，伫欧美的一寡住宅区，会看到有一寡厝的门徛，真正就有一个阿伯，有一个一开始毋知影这是啥物，后来才知。伫欧美真侪，有一寡厝啦，毋是真侪，但是有一寡厝顶面就有一个阿伯，这是啥物？这就是虔诚的犹太人，到伫今仔日，将十条诫，上帝的10条诫，放伫门徛。你看倒手边，迄敢是迄个画图，迄两个石板，石板即个10条诫，也是即个正手边这以前会当作讲，敢是放报纸的，敢是不是？其实这是虔诚的犹太人，到伫今仔日，犹原实践。申命记6章第8节、第9节所教的，将上帝的诫命放伫、写伫因厝的门匾顶面。也是讲咱若看到迄个即摆以色列当然开始咧战争啊，但是以色列真多正统派的犹太教的信徒。才犹太人犹原根据申命记，将经文放伫小盒仔内底，用大握伫手，也是放伫即个两蕊目睭中。其实真侪人也会将一寡物件，利用一寡物件来提醒家己爱莫忘初衷。亲像讲，有的人。爱伫办公室放家己的全家福的照片，提醒家己工作的时阵，工作辛苦，但是为着全家过三顿，只有努力来拍拼。有的人办公室、办公桌顶面放一个全家福，也是有的人即个囡仔读册会放一个标语，对不对？我要考试第1名，我要前3名，平均90分以上，标语挂伫遐，也是讲迄个日本的学生真爱用啥物勉强中，对不对？日本的学生啊，勉强中，放伫门口，放伫册房的门口，勉强中。江老师对不对？勉强中，对不对？就是读书中的意思啦。表示讲，莫来吵哦，我努力拍拼读册哦，我读册哦，我毋是咧佚佗哦，也是讲，咱工作也是学校有制服，制服是啥物？我以学校为荣，所以我所作所为不会违反学校的校誉，不会破坏校誉。也是工作的制服是啥物？我是海岸巡防司令部，所以咧，我出来巡逻的时阵，我代表我的军队，工作学校的制服是提醒咱家己的角色，提醒咱言行举止袂当违背家己的角色，袂当互团体蒙羞。这就是用一款物件来提醒咱爱莫忘初衷。这就亲像咱基督徒。有时阵咱会伫咱挂一个十字架，
可能是别针，也是咱的项链，甚至加是啥物，提醒咱家己爱活出基督的模样，这是提醒咱莫忘初衷。也是讲咱食饭前的谢饭祷告。有人讲我心中感谢就好，为什么搁爱谢饭祷告？有时阵你家己可能会挑过人过，但是咧，当大家做伙的时阵，一定爱谢饭祷告。其实这是提醒咱莫忘记上帝的恩典，上帝的供给。咱用行动来提醒咱，讲这顿饭爱感谢的，收拾咱一切的源头是上帝。这也是提醒咱，这拢帮助咱会当得到提醒，就是咱生活的焦点就是听上帝，并且伫所有的代志顶面，咱拢爱服侍伊。弟兄兄弟，伫生活的中间，伫逐项的代志中，找到平衡是无简单的事，但是咱必须爱有决心来改变，将信仰的精神融入咱的生活的中间，互咱找到生活的焦点。咱生活的焦点就是听上帝，专心听上帝，然后尽力来服侍伊，互咱的生活会当得到平衡。有平衡的生命，咱才会当搁较经验到对主耶稣基督来的丰盛。所以愿咱时时刻刻提醒咱家己，咱生活的焦点，专心全意听上帝，搁尽力来服侍伊。咱做伙压头来祈祷，听阮的主，阮实在感谢你，你互阮定心得到提醒，你命令阮爱专心全意听你，搁爱尽力来服侍主你。主啊，阮伫生活的中间，恳求上帝你，互阮抓牢生活的焦点，用主你的话来成做阮所讲所行的根基，互阮会当照着主你的旨意，伫阮日常生活中间会当为主你来做见证。恳求上帝你帮助阮，你的圣神时时刻刻提醒阮。虽然讲阮有时阮顺着阮旧的性，阮照阮家己的意思来随便行，但是主啊，你的圣神帮助阮，时时刻刻提醒阮，当阮走偏差，你的圣神互阮得到提醒。所以恳求上帝你甲阮做伙同行，帮助阮所做一切会当成做你听的见证。阮的祈祷是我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咱感谢牧师用圣经的话语，甲咱三番勉励，同时也恳求圣神甲咱三同行。这是咱要来吟诗应答上帝话，圣诗546首，圣诗546首。天父，我知一生光阴是你为我安排，所以逐项虽有烦恼，我照顾主，我愿照主所爱，恳求上帝现时助我全部服侍敬拜。圣诗546首，请咱起立来吟。So
这是请咱来奉献，咱请济南执事甲民兵执事来宣献。即时我来报告吼，报告事项。咱本会陈建庆名誉长老伫9月28日蒙主温调，要伫10月21日上午9点，伫个桃园的市立殡仪馆要举行即个告别式，要出席参加的兄弟，请小妹执事来登记，咱人来安排车辆共乘来去甲倒转来吼。第二，10月22日是本年度的野外礼拜，要伫即个淡江中学举行。中港礼拜后有安排即个校史的介绍，甲校园的导览。午餐了后要同游即个淡水的即个景点，每人的费用是100块，每人的费用是100块吼。请咱教会兄弟姊妹预留时间，并且鼓励大家来邀请其他家庭的成员，是朋友来一同参加吼。要参加的，共款请小妹执事来报名并缴费吼。
以便安排即个车辆的即个共乘吼。第三，有探访需要，也是愿意开放即个徛家举行家庭礼拜的教会兄弟姊妹，请甲牧师，也是咱教会长职来通知，以便通来安排即个家庭礼拜。第四，也是爱鼓励教会兄弟姊妹来参加咱每一礼拜五暗的7点半到8点半的查经祈祷会。目前查读的经文是伫旧约的创世纪第五，下主日的礼拜，要讲题是真正的自由。经文伫约翰福音第8章31节到38节。咱来看倒边咱聚会的内容吼。咱主日礼拜是上午10点，圣歌队的练唱是伫主日8点45分。咱查经祈祷会是伫拜五暗7点30分。咱插画班每个月有一笔，咱伫咧昨暗嘛有举行吼。咱行咧遮尔水的即个插画，这就是昨暗的即个成绩吼。过来就是讲顶周出席人数甲奉献，咱请咱家己来看。若有毋对的，即个笑美结束，也是民兵结束来更正。咱过来看圣工的事奉吼，咱即礼拜招待是社保姐甲所长老，咱插花就是昨昏的插花班所插吼。清扫是笑美结束。咱后礼拜讲道，共款咱牧师，书会是吉南执事吼，书琴是牧师娘，领唱是娘长老，书献是笑美结束甲民兵结束，招待是友兰兄甲社长姐，插花是娘结束，清扫是社保姐。咱来看咱正平下面本周经句是《申命记》6章第5节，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。请咱大家用台语来念2遍了，搁用华语来读1遍。请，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听耶和华你的上帝。你着尽心、尽性听耶和华你的上帝。你要尽心、尽性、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。生命记6章5节。这是咱共款用讲手第一原位来向大家请安。平安。这时，请咱来念圣诗第395首。圣诗第395首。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受你引带，甲你相见，心内罪恶，伫你面前对主保悔，担得洗清。圣诗395首，请咱起立来念，念诗写，拿牧师祝祷。
咱就爱伫咱的日常生活中间，透过咱所讲所做一切的代志，来荣光主上帝，互咱生活的焦点就是专心专意听主，佮尽力来为上帝做工，来互众人通体会着上帝的听甲恩典。愿主赐福保护恁。愿上帝已经变照恁，用慈悲款待恁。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，守持恁平安。阿门。阿门。